兄弟姐妹，吃饭了。今天吃的大刀肉，还有炸的鱼，南瓜藤。现在南瓜藤特别的嫩。小黄鱼。油焖虾。折耳根。油焖茄子。
哥哥姐姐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的炸的那个豆包鱼，还有猪蹄。好多次，正2根。好臭，猪蹄。今天做的冬瓜，冬瓜真的很好吃。红烧肉，油焖茄子，这味道真的太好吃了。大刀肉，今天做这个冬瓜真的很好吃，你们可以试一试。
红烧肉也很好吃，肥而不腻。拜拜，哥哥姐姐吃完了啊！今天吃的红烧肉还有煎辣椒，今天煎的辣椒特别的成功，好吃。鲍鱼，啃个鸡头啊！今天做的河虾，肥而不腻的大红烧肉。煎辣椒，鱼肥油，这小辣椒烧的真的很好吃。
拜拜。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的红烧肉，还有自己做的韩菜。好胖。这2根。海带。好吃。萝卜干特别下饭，多放一点啊，很脆。
吃了。干杯！拜拜。兄弟姐妹吃饭了啊！做了1个多小时，太热了。今天吃辣椒，还有回锅肉。不过这个辣椒真的很好吃。萝卜干。小黄鱼，第二个。溜油的咸的。第二不腻。这个萝卜干真的很下饭。看，我都吃了大半桶椒了。油焖齐了。
好吃。拜拜，兄弟姐妹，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的炸黄鱼，还有自己做的那个南瓜藤。这南瓜藤特别嫩，好吃。很脆。有没有香？米粒的。南瓜花，独立包装的霉豆腐。
嗯。拜拜。